我家这一只番鸭有点把自己当鸟了，没事就喜欢站在高处。今天我也想飞得更高，看一看我们村这边的环境。最近野柿子应该熟了，我用无人机去找一找吧，看看能不能摘点回来吃。让开。万一。我们村的水稻割得差不多了，估计今天会全部收割。我们村好像已经没有柿子树了，我记得我小时候的有一棵特别大的，每年都能吃。后来不知道是被砍了还是自己枯萎死掉了。前面是我家狗经常跑的地方，这湖边还有我家种的萝卜地呢，现在应该结了一些小萝卜吧。看了一圈我们村没有，还是去隔壁村看一下吧。我记得他们村有几棵大的。这是他们村的树林，里面还有坟地呢。我记得这一块应该是有的。哎，我好像看到了。好，我们再凑近一点看一下。哇，真的是长了好多密密麻麻的。好，这下看清楚了，飞回来吧，一会儿做点工具去摘柿子了。好，辛苦了。今天跟我爸一起去摘柿子，稍微做了一个摘柿子的自制神器，当然后面有一个很长的棍子，摘点吃的应该不成问题。走嘞，出发，走喽！把糯米吓到了，不带你们去，回去。这应该是最长的自白杆。马上要进山了，准备摘柿子了，应该就是在这一块。哇，这边走的人不多哎，好多草。今天太阳太棒了。哎，就这里啊。哎呀，跨过来。哦，看到了，好小的，特别小，不知道好不好吃。哇，全部熟了呀，看上去太密了，估计现在还比较硬，鸟都没过来吃哎。那个被鸟吃了，这个好，开始摘吧。这什么鬼？这是工具不行还是柿子不配合？换一个吧，这个单独的可能要好一点。这是一个熟透了的，好软，可以直接吃。一会儿尝一下。嘿嘿。好的，这要装满的，可以的，装好多。来，哇，这下摘了好多，不知不觉摘这么多了。哟，还有个小蚂蚁，蚂蚁也想分一杯羹。这个熟透了，剥一下皮，好软。我再晚一点就要被鸟吃了，尝一尝怎么样？好多年没吃过这种野柿子。好甜，就是那个里面的核特别大，特别甜。哇，好怀念这种味道。这些还有些没有熟的，像这个在家里焖一会儿，跟香蕉跟苹果一起绑在袋子里面就可以，应该能吃一段时间。马达跟糯米在门口等我，他应该老远就听到了我的声音。糯米，马达，不要急，不要急，回去，不要出来哈，还没到我们玩的时候。走吧，马达过来。哎呀，把糯米撞死了，力气太大了。马达 ，no， 马达重手重脚的。糯米，四米，你也来了。4米，马达 ，no， 马达的力气太大了。捏不动，拿这个苹果催熟一下，不知道一个够不够。
哎，放这里吧，几天之后看一看能不能变软。月饼，你也回来了？哎呦，还带着墨宝一起回来了。墨宝这个走路跟大佬一样。小月饼，月饼都不理我，还是绕过我走了。去房间里看有没有吃的了。月饼，过来吧，来喝点水，这点猫粮也可以。来吧，上来吧。默默不来接我，躺在那里休息。墨宝，默默长了好多毛，最近，长了好多毛，耳朵都变黑了一点。握手。刚刚这个墨宝应该是跟月饼从户外才回家，看他玩累了，回到家里就睡在这个水泥地上。哎呀，还没吃完呢，小月饼。这一看就是没有抓到猎物才回家。一小碗吃的差不多了，跟毛毛虫一样。轮到默默了，默默还是很有礼貌的，上面3个猫一起吃还是有点挤。这个4米晒太阳晒得好舒服啊！4米，这里，打扰他做梦了。好像前面村庄的公狗又要来我们村了，他们隐约都感觉到一点了。糯米。哟，那堆草后面还躲了个墨宝。墨宝，喵。嘿嘿。哎呀，好像前面村庄的黑狗果然又来了，一直盯着我家，它也是好执着。不过它有点不敢过来了，现在我们村里公狗还挺多的。好像有个别的村的公狗来我们村，被我们村的公狗围攻了。回去！你们不要去打架，还是在院子里看一下情况吧，万一把我给咬到了。小月饼好八卦，八卦的月饼又来了。它好聪明啊，知道躲在草里面。我们村里那几只公狗打不了它。小月饼挡我镜头了。这一看就打不起来的，真的要打的话，3只早把1只狗给拆掉了，应该就是想把它赶出我们村子外。这个人家里应该也有一条母狗到了发情期。看这个大雁，真的是一会儿排成一字，一会儿排成人字。不得不说，他们真的很默契。收到过的鸡子果然还是来了，被我们村里的人拽住了，让他加班。回去！